人家好久没有来了啦，你们有没有想人家呀？那个素素啊，我生病在床的时候听说你和我相公公走得很近啊，你是不是看上他了呀？人家是很优秀，可是我是帮主夫人哦，你要记住哦。哎呦，现实有男朋友，游戏里更要洁身自好。相公公，人家要跳绳绳。不要不要，人家一定要跳绳绳。呦呦呦呦呦，相公公，你要帮我出气。医生说人家情绪不能波动的，他们害得我情绪波动了，波动了。你骂人家有病。呦呦呦呦呦，人家身体不好，你是不是要拽人家死啊？人家刚住院半年，你好毒，你好恶毒。相公公，他们要人家死，要人家死。素素咒我死啊！素素想抢相公公啊！不是人啊！我做鬼也不会忘记你们啊！我都要死了，我不怕你们了。哎呀，人家刚刚呼吸有点困难来了，现在人家感觉好多了，人家要陪相公公打完。相公公，不要封人家的脉嘛，人家要陪相公公打战场场嘛，人家要给你充满爱意的奶，山啊山啊，小山子给夫君加奶。受了人家的奶就是人家的人哦，讨厌，不要追人家嘛，相公公救我。小白白，你陪人家睡觉站着吗？人家不会跳绳绳吗？啊，相公公，人家胸口疼，你快来，人家爹爹妈妈都出去了，你快来救我。相公公，你要信任人家，人家情绪波动了，不能呼吸了，好难过啊，不能呼吸了，你们没有好下场啊，人家去死啊，人家死给你们看啊，你们全部都不要脸啊，不要脸，人家死了你们开心啊，你们好恶毒，人家追着去死啊。哎呀，我的娘，真的是醉了。